广厦先跳到球，开始今天比赛的第一攻。哦，这个球他想传啊，传给刘铮，还不如自己上了呢。对，应该是出手果断的。看叶宇航，漂亮啊！开始就通过自己的突破投中了一个半截篮，正找球呢，球到手里了。看看这种运气能不能够一直帮广厦。漂亮的欧洲步啊！欧洲步过掉了胡金秋，这是两个人今天的第一次正面对话。哎呦，这个球！哎，这个博洛西斯想当然了，好球啊！叶宇航还能传出助攻，没有贪功。今天莫泰尤纳斯啊，窗户纸儿给捅破了。嗯，哎，现在丁彦雨航就是这种境界啊。对。陶万林，山东队 啊，上了这个陶万林，哇，超远三分，丁彦雨航，丁神啊，真是这得这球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今天呢，其实占尽了所有的优势。我们再看一遍，嗯，基本上就是 logo 啊，哎。空脚起跳的能力，我们从去年的全明星赛啊，有见识过。是，掩护，丁彦雨航上来，第一投就命中了。你看丁彦雨航，而且这是一个，这种球传的呀，就是人太多了。哎呦，劳森的速度啊！这博洛西斯是眼看着是抓不着。我们继续来看比赛，半场还有3分20多秒钟。丁彦雨航突面对双人夹击，半截篮，哇，真强势啊！啊，外线莫泰也是处于一个空位，嗯，但这个就是丁彦雨航现在的这种自信心啊。对，就是我单手扔，然后呢，我去打板也能够把这个球投进，完全不惧你是否会碰到我的身体。哎，所以凯撒呢，哎，说我有丁彦雨航，你没有啊？凯撒这样啊，跟你似的。哎呀，夹击了，老森传出来，丁彦雨航直接干嘛命中？这个简直了啊！完全无视防守啊！对，哇，这三大步，哎呀，哇，这个步幅太大了，而且呢，他还牵扯到是从两个人人缝当中往里钻啊！对，球。这个球是给了争球，球权在山东这一边。哇，真横哈、啊！我就在制空等你。中投没进，还是打快速转换。丁彦雨航飘来了。啊，丁彦雨航关键好，你看好在什么地方？他能刹住车。这两个小个平常比赛都很难断走球，但是今天呢，这俩小个外援啊，也算对上茬了。丁彦雨航弹出来自己扔，嚯，转一圈也得进，转一后，转一后，横移不错，夹击、嗯，看看吴科的最后两秒漂亮啊！有时候这个顺风球比逆风球还难打，还难打。丁彦雨航来了，哎呦，哎呦，背胡金秋，啊，进球，吹了犯规，是虽然封盖了，但是有一个打手的动作啊，就是打手的回放。第四节还剩10分钟，3分分差，丁彦雨航走上罚球线，不管后果，我一定要把这个球打进。这也是一名战士啊。换莫泰回来看看，胡金秋呢？我们刚才说的瘦，但是瘦呢，他硬朗，是他能扛，还能钻门缝。哎，你刚才说一个词儿啊，薅前掌板，你看，嗯，就可一个人薅啊，就胡金秋一个人薅，哎。这边也有前场篮板，哎呦，转出来，丁彦雨航，丁彦雨航钻过来，哎呦，真厉害，太难了啊！这完全是外援级的表现。这个跳步是向自己的斜后方跳出来，得有1.5米，20+还差4分，嗯，还差2个运动战得分啊！看看，立刻夹击、嗯，传出来，好漂亮，啊，莫泰跟丁彦雨航打一个。反向的这个高低位啊，几点都能够主动发起一次突破。嗯。再看丁彦雨航没有夹击，这次要单打了。赵元浩后撤一步，3分，真厉害啊！哎呦，这个身体都没有转过来呢。这完浩再给他啊，这球吴科盖掉了，漂亮。丁彦雨航来了，扣了。
我们给到丁彦雨航。啊，其实真的是没有什么悬念啊。没错，确实丁彦雨航用他自己这种优异的表现啊，在山东队遭遇困境的时候，我记得很多球迷啊说马刺啊，说这个顺境的时候看帕克，逆境的时候看邓肯，绝境的时候看基努比利。对啊，但是在丁彦雨航这个顺境、逆境和绝境啊，都看他一人成功了，就 OK 了啊，33分。所以凯撒说：“我有丁彦雨航，你没有。”讨厌。33分，7个篮板，4次助攻，21投12中，这是他目前的数据。他在第四节重新回来之后，就是第三节下场啊，摔毛巾挺生气。第四节回来之后，情绪完全平复。Step on the land.